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子安，目前就读于台湾作曲相关的音乐科系。这次很荣幸以弦乐四重奏《弱水天》获奖。这首作品改编自客家传统民歌《弱水天》，其中运用了台湾客家传统旋律以及中国的五声音阶，同时加上了西方各种七和弦。这不仅代表当地的风味，也象征东西方文化的融合。